我们绝不乐见哦。那么香港进入到这样的一个紧急状态，那么我们也更不乐见哦，中共出动驻港解放军或其他的军事形式来镇压民众，破坏香港的现状哈。那么这都是我们所不乐见的这个状况。那么我们对于局势的研判哈，那么还是密切的这个关注，然后看看这个香港的形势的一个发展。我们也希望，那么真的各方能够透过理性和平的对话的方式那么尤其是香港政府方面，那么能够透过回应民意的需求，能够早日恢复香港的这个社会平静，能够同时保障香港本来的自由跟法治体制的完整。谢谢。